大家好，我是人人宽课讲师穆金龙。那今天呢是我主讲的最后一期课程，然后今天呢给大家带来的是日内模型的一个开发。那么这个日内模型呢是我自己编写的模型。大家都知道这个日内模型呢，它这个和这个隔夜模型呢，它是有很大的这种区别。第一个区别就是说，它是一个今日的一个定时清仓啊，是不留隔夜仓的。而且从网上的一些或者你其他地方接触到的这个模型呢，这个日内模型的数量和案例还是比较少的，所以这期呢，我做一期日内模型给大家。可能大家也接触过一些，比如说像十大日内模型这个网上这种案例啊，像比如说像 Rebecca、Hess 123，或者说空中花园啊，或者说一些就是这个比较有名的一些这个模型呢，这个网上有这些模型呢。事实上，他们这些模型是不能直接拿来使用的，使用的话会比较亏的会比较多一点。日内模型呢，这次我给大家带来这个呢，可能是这个有一些很多细微的一些修改，一些思路上呢，也不像就是咱们传统日本模型，我这个就是单纯的就是一个区间啊，上下开多啊，开多开空这么一个情况。我们先来简单看一下这个策略要素。首先呢，我要建立一根长周期均线，并且我还会用到一些长周期的一些曲架。作为日内模型呢，我们曲架呢，或者说我们计算的一个根本呢，我们可以去这个引用呢过去一段时间内的一个价格的一个变化，不一定就是说我今天我日内模型我就只考虑今天的变动。那么事实上行情它是连续的。它不是说是一个就今天的一个样子，明天一个样子，有可能它在一段很长的一个趋势当中呢，它保持一个单边的一个向上或者向下的一个趋势，那么这个因素啊，我们是要考虑进来的，所以我们先要建立一个长周期的一个均线啊，或者说有一个长周期的一个曲架，来去刻画和描述过去一段时间的一个行情。然后第二个呢是，也比较核心的部分，就是要建立一个不对称区间及这个价格回撤开仓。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收盘清仓啊，这三个要素。关于代码的这个原理呢，我会在这个编写当中呢，会编写边讲解给大家。并且这个模型呢，它也是直接可以放到1分钟图表呢，可以是直接使用的啊，或者说你可以进行一些你个性化的一些修改啊，这个是怎么样都可以的，这个是。然后我们来简单看一下它的开仓条件，就是说，我图表区间上沿。或者说金叉区间下沿啊，我开多，注意是金叉区间下沿开多啊，然后突破开仓区间下沿或者死叉区间上沿，我要开空，并不像这里的思路呢，并不像就是我们传统的一个日内模型的一个思路，就是说我区间上呃突区间突破上沿我就开多啊，突破下沿我就开空啊，不是这个样子的啊。如果这样做的话，我做过很多案例，就是说如果说只是简单去向上突破开多，向下突破开空这种方法。事实上它会亏得比较惨的，也是不太适合这个，日内模型，我就个人认为。那么平仓条件呢？它是这边是我用了一个就是自适应均线，来出场。然后这个自适应这个概念呢，我们刚才在讲布林的时候，讲布林强盗通道的时候，我们也讲过这个。然后这个我们也我认为这个方法是自适应这个均线这种方法是非常好的一种方法，所以我就把它带入进来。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收盘清仓，那么整体来看其实并不复杂，然后关键就是一些思路上的一些不一样的一些地方，然后我在这代码中呢再慢慢给大家讲。然后应用周期呢，它就我实验的差不多一分钟、3分钟、5分钟，5分钟以上就不考虑了，因为一天刚多少根线啊？一天开盘时间也差不多，算了夜盘也就6个小时吧，6个小时多一点也可能。有些品种，比如像一些有色呀，它可能开到12点。然后你像这个螺纹啊，它差不多就是9点到11点啊，白天4个小时，晚上2个小时，6个小时。类型呢属于日内模型。那么今天编写的这个平台呢，依然是交易开拓者和文华双元码。我们先从这个交易开拓者开始。好的，废话不多说了，那我们就开始编写吧。好的，我们现在打开了交易开拓者旗舰版。我使用的是64位的旗舰版，然后如果你使用的是极速版或者说是32位的，也都是可以的，它的代码是互通的，不会影响你的学习和使用的。没有接触过交易开拓者平台的这个同学呢，你可以在你的面板左侧再有个下拉菜单，然后 TP 公式，
然后点击这个新建公示应用，然后输入简称，然后名称，选择交易模板，然后交易策略模板，然后点击确定，就可以进入到这个编辑模板里面了。因为日内模型呢和我们这个传统的这种隔夜模型呢，它是不太一样的，就是说在设置方面。我这里的交易设置呢是这个手续费设置是 1.5, 那么如果说你和这个期货公司啊的你的这个经纪公司呢关系并还不错啊，然后你可以让他帮你把这个手续费呢调整下来，调整的便宜一点啊，有的关系非常好的朋友呢，他可以直接就是调到零啊，这也是看你跟这个期货公司关系。如果说是你是日内交易策略，你是日内交易的一个环境的话啊，我建议你的手续费肯定是越低越好的。事实上我们也有很多朋友他有自己的一些日内策略呢，或者说是一个高频率的一个策略呢，比如说像用 Take 级别里面的策略呢，它都是往往受制于这个交易成本这一块啊。如果能将交易成本设置得很低，会对你的这个日内交易呢带来很大的一个优势。我这边设置的这个回测的这个手续费和这个划跳呢基本是和隔夜的是一样的，这个标准呢相对于日内模型来说是比较高了已经。你可以自行修改。好的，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代码。代码部分呢也是分为三个板块，一个是这个参数，一个是这个变量，还有就是 begin, begin and 的一个策略主体的一个地方。因为它程序执行代码的一个模式呢，它是自上而下的一个流程，那么我们的讲解呢也是自上而下的。我们先从第一部分，就是参数部分，来给大家先定义出它是什么意思，或者说它的含义是什么。第一个就是长周期参数，注意长周期参数，然后它的默认值是300，我这里设置的是300。然后这边是这个参数是不对称区间的参数。不对称区间参数。然后默认值是13，好的。然后这个也是不对称区间的一个参数。这两个是不一样的。这个是手速。最后一个参数呢是这个收盘的你设置的一个清仓时间的一个参数。我这边默认的是晚上的10点55分。那么因为呢这个交易开拓者呢如果是今天的话它是按自然日算的啊，是按自然日算的，它不像金字塔，它是按这个金字塔时间啊，今天晚上的交易时间其实已经是第二天第二个交易日的一个交易时间了。这个金字塔是它是直接把昨天晚上和今天呢并成为一个交易日，而交易开拓者呢它是没有这个细分的，它是还是按照这个自然日来进行这个计算。我让它这个晚上10点55分清仓，那就是这个收盘时间，收盘清仓时间，然后默认是晚上10点55分。好的，参数部分就已经定义完毕，然后我们看变量部分。第一个变量呢它是长周期均线，这是长周期均线变量。然后第二个呢是 ATR 变量，就是平均真实波幅的变量。第三这个是 A 区间上沿的变量。
下面这个是 A 区间下沿的变量，然后这个是 B 区间上沿的变量， B 区间下沿的变量，那这个是通道上轨变量，那这个是通道下轨的变量，这个是其中的一个开仓条件，这个是多开条件，然后下面这个呢是空头开仓条件，啊，这个 I 值是特别要讲一下，就是说它为什么这个小括号里会有一个一呢？这个小括号呢是这个变量的一个默认值，就是当你加载这个模型的时候它的一个初始值，啊，其他的这个变量呢，啊，我们并没有给它赋予。那么这个变量有点特殊，因为我们后面会用到，会用到它的一个特殊性，所以说我给它赋值为一。这个变量是什么？主要是用来干嘛的？就是开仓自增加计算，开仓计数，就是开仓计数。然后这个变量是三日前期的高点 max high 和 max low， 这个是三日前期的低点。下面这个是自适应出厂线的参数，这个是自适应出厂线，然后下面这个呢，下面这个是频多条件，然后这个是频空条件。 OK，然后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变量部分和参数部分就已经是声明完毕，然后我们来看它的这个主体部分，就是 begin， 从 begin 开始后面的一个主体计算部分。那么主体部分的第一段代码，第一行代码就是长周期均线的计算，然后具体一点就是 m 周期内的均值，啊 m 周期内的均值，然后下面这个是 ATR 的一个具体计算，就是 ATR 的计算，然后它的这个具体就是 M 周期内的平均真实波幅。 OK， 下面这个是三日前的高点，注意这里的这个是三日前的高点，是三个自然日，不是三根棒线啊，也不是三根棒线以三日以内的一个高点，它是这个三日前的一个高点啊，它取的是它跟这个 highest， 就是统计三根棒线以内或者说三日以内的这个高点最高点的啊不同，它是直接取的是自然日的这个三日以前的高点啊，不要把它混淆。这个是三日前的低点，哦，好的，这是我们要用到的一些指标计算，然后接下来就是一个主体部分，就是区间，那么就是这个是什么呢？就是 A 区间的上沿，然后即就是它的计算公式是今天开盘价，然后加上 K1 的系数。K1 系数，注意这是 K1 系数乘以 ATR 的变化值，啊，这构成了它的一个区间的一个上沿，然后还有个就是 A 区间的下沿部分。那么今天也是今天开盘价，然后减去 K1 系数，然后乘以的一个 ATR 的，不是 K1 系数，是 K2 系数，因为是不对称区间，我们用的不是统一的一个
系数。好的，这样的话 A 区间就定义完毕。然后我们来看 B 区间，然后 B 区间的话 ，B 区间的上沿，那么它的计算公式也是这样，今天的开盘价，然后加上 K2 系数，然后乘以 ATR 的变化值。注意看，它们这个 B 区间和 A 区间的它们的上沿和下沿，它们使用的系数是正好反过来的。那么这样的话，构成了一个不对称的一个两个区间啊，是不对称的两个区间。然后 B 区间的下沿呢，那么今天开盘价。是今天开盘价，不是傍线开盘价。这里要注意，我用的是这个 open day， 是一个回溯函数，然后它是直接就是，如果这个里面它这个参数是0的话，就是今天的自然日的今天交易日的一个开盘价，而不是傍线的开盘价。K1 系数呢，那么乘以 ATR 的变化值。好，这样的话，我们两个 AB 两个区间呢，就算定义完毕。然后我们继续看下面这一行代码，就是 if 语句这里开始。if 语句开始呢，它这个意思是上一个傍线，注意是傍线的收盘价。那么如果大于等于这个长周期均线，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把这个市场当前的一个形态和一个趋势定义为多头市场。当前是多头市场啊，我们这样定义啊，符合这个条件，我们认为它是处于一个多头市场当中。满足这个条件，我们进入 if 语句，然后第一行执行代码是 up band 的一个通道的一个赋值，这个赋值就是将 A 区间的上沿与什么呢？与三日前的高点进行一个比较，然后取最大值，好的，然后将赋值给 up band 这个变量保存起来啊，这个MaxH 和 MaxL 呢，我们这里已经定义了，就是三日前的一个高点。然后下一段呢是将 A 区间的下沿呢与三日前的低点呢进行一个比较。然后取的是最小值，并且赋值给 down band这个变量，这样复制到这个变量当中呢，它就保存起来了。好的，这个是注意看，我们这里呢其实是负的是一个多头市场的一个区间，然后下面这个是空头市场的一个区间，那么就是上一个傍线的收盘价，上一个傍线的收盘价呢小于长周期均线，然后我们刻画为，那么就是当前市场是一个空头市场，我们当前是空头市场 ，OK。然后这是它这个 if 语句里面的一个赋值声明，那么就是将 B 区间的上沿呢与三日前的高点进行一个比较。那取最大值，然后复制给 up band， 然后下面这个是将 B 区间的下沿呢，那么与这个三日前的高点进行一个比较，那么取最小值，那么复制给。好的，那么我们这样的话，我们的主体的计算部分，就是开仓的主体计算部分呢，就已经就是把我们把它已经输入进去了。然后我们仔细看一下，就是
A 区间呢，相对来讲呢，它是一个多头区间。那么 B 区间呢，那么因为这个均线的一个划分呢，它是一个空头区间。啊，我们就是这里面用到了两个不对称区间，然后加一根长均线的一个过滤行情和判断行情的一个方法，然后将它的 up band 进行，如果不同市场状态下呢，进行一个不同的一个区间赋值。啊，这样的话就写完毕了。然后下面这个是一个condition 一呢，它是一个开多条件，那么多头开仓条件啊，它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注意看，就是最新价格与区间的下沿，就是当 band 的金叉啊，是这个意思，是区间下沿。这里面要着重强调一下，它是以区间下沿的一个金叉。然后空头开仓呢，空头条件开仓，那么最新价格与区间的上沿 up band 死叉啊，注意区间上沿一般大家使用这个区间的都是上突破开多，下突破开空嘛。然后这里正好是反过来，就是我如果与区间下沿金叉的话，我才会开这个多头；区间上沿死叉的话，我会开这个空头啊。这正好相反过来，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是开仓的这个多头开仓的所有的这种计算和主体呢，计算完毕了。大家可以回顾一下，就是 A 区间是多头区间， B 区间是空头区间，然后根据当前是多头市还是空头市呢，将它们不同的这个区间呢赋值给这个我们的通道上轨和通道下轨。然后下面这个部分呢，就是我们的开仓的执行部分。那么执行部分怎么说呢？就是时间呢，首先我们来先看第一个大 if 语句啊，它是一个套用的一个关系。我们先看第一个大 if 语句，当时间呢大于早上九点，那么并且时间当前时间要小于设置的，就是我们设置的时间范围，小于我们设置的时间，在这个时间范围内交易，就是开仓。在这个时间范围内，不管你开空还是开多啊，这只在咱们这个设置这个时间范围内的开仓啊，这是所有日内模型都要写的一个条件啊。否则如果说你不设置这个开仓时间的话，你就会出现 bug， 就是在你收盘平仓的时候啊，它就会又开仓又平仓又开仓又平仓。所以说这个时间范围是一定要放到前置条件当中去设置的。然后我们进入大 if 语句里面的其中的一个 if 语句，那就 if什么意思呢？当上一个棒线的收盘价要够大于长周期均线啊，对，大于长周期均线，并且没有持仓啊，没有持仓，不管多头持仓，我就是要没有持仓的状态下啊，如果这个条件满足呢，我们将进入这个 if 语句里面，然后再进行运算。这是一个套用的一个 if 语句的一个格式，然后再继续运算。然后这个是什么？满足了前面两个前置条件之后，我们进入这里，就是如果最新价格如果大于等于 up band， 那么这也就是区间，就是通道的一个上轨啊。如果大于这个情况下啊，并且所以这里我们用到了 i 这个计数，爱要小于等于一啊？为什么呢？这个爱呢，它本身就是当初把它设立出来之后，它就是一个开仓计数嘛，开仓计数计算啊。当前就如果小于等于一呢，就是等于它这个默认值，这种情况之下呢，就说明没有开过仓啊，就是说明今天没有开过仓。然后进行，如果这个条件成立，我们进入到这个 if 语句当中，然后就是开多。开多，直接用这个系统函数开多，然后手速是 lot， 然后它这里面进行了一个比价，就是如果价格由下向上突破 up band 啊，就是由下向上突破 up band 的，那么取。就是盘中击穿嘛，就相当于是盘中击穿啊，我就用盘中价格，就是相当于是啊，就是相当 K 线以内的价格，就是 K 线没走完就开仓
啊，就是盘中价格，然后就是我们就取这个 upper band 的这个值作为我们的开仓价格，然后并且呢，还有一个条件，不，就或者呢，或者说这个就是当前棒线开盘直接大于这个 upper band 的这种情况，就没有形成交叉，它直接跳空上去了，那我们就是跳空情况呢，我们使用棒线开盘价进行交易。啊，这样的话就是这句语句的完整解释。那这个样子的话，就是你测试当中呢是这么写，你实盘当中呢也是这样的一个去执行的一个方式。啊，你可以说是在你的交易助手当中呢，你可以设置一些滑跳，啊，设置一些滑跳，防止它没有开仓进去，因为流动性问题不好的话，它只有可能直接这个价格就跳过去了。所以要设置一定的滑跳在实盘当中。然后下面这个就我们刚才讲过了，就是自增加开仓技术。我这里进行一个运算，就是爱值进行一个自增加。啊，爱值进行一个自增加。为什么要进行自增加呢？我们默认值是一嘛，当它是一的时候，就说明还没有开过仓嘛。啊，今天开过仓了，然后它就变成二。二的话不满足这个条件。啊，就不会再重复开仓了，今天就会开这一手。如果说你有些朋友他就想啊，我今天想开两次、三次怎么办呢？那你就这边设置啊，比如说二、三啊、四，或者说怎样，那这样他就会按你的交易设置的这个次数呢去开仓。然后我们看，这是上面这个开多的一个其中的一个，以及我们下面还有一个开多条件。这个开头条件呢，我们刚才有讲过，就是在这个地方 ，condition 一的一个变量，就是也是个多头开仓条件。当价格与区间当 band 金叉，当注意这里我们向前推了一根棒线，就是什么意思呢？因为我们这里用的是它的一个 C 的一个最新价，如果在实盘当中呢，如果你不向前进行一个引用的话。啊，你就直接这样带入进来的话，它会变成一个偷价的一个模型，就是说你这里面它有可能最新价格已经交叉过去了，然后你去用的是它前面那个 open 价啊进行进场，所以我们这里呢肯定是要向前推一根棒线进行使用的。啊，这什么意思？就是我当前我这根棒线进来的时候，我上根棒线的所有的结果都已经是一个计算完毕的一个结果，不会再改变的一个结果。那么我们向前推一个，就是上面一个金叉，上根棒线，上一个棒线。金叉啊，上一个棒线就是的收盘，具体点就是收盘价与 up band 金叉啊，并且 i 值小于等于1，没有开过仓，今天没有开过仓才行啊，小于等于1。好的，然后条件成立，然后进入到下面这个执行语句。然后这里的话，你就因为它是上一个棒线的条件成立呢，啊，所以你这里直接就是用 open 价，就是今天这个就是当前这根棒线的第一个价格就是 open 价嘛，第一个价格进行开仓就是 open， 然后就是开多，啊，这样就可以了。啊，注意这两个的写法上是不一样的啊，为什么就是同样为什么我这两个写法不能用同就是用同一种方式呢？经常呢，为什么非要这个用？盘中价格这个用四根棒线的开盘价格呢？啊，这里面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比如说就第二个条件，害怕和你这个出场条件可能会有所冲突，有一些出场条件呢，它用的是也是盘中出场的话，就会有一个大小于号的一个比较。啊，比如说你现在金叉进去了，对吧？你现在金叉进去了，如果说我这种方式就跟他用这帮也是大小于的关系进去，一旦平仓的话，啊，你的出场线如果说在你的这个当棒的这个上面啊，如果你这边用的也是大小于进场，那么它就会不断的这种开仓平仓开仓平仓这样的一个 bug 产生。如果你用交叉的话，就不会出现。啊，如果用交叉的话，你的平仓条件里也使用交叉的话，那基本是不会出现这种一直开平仓这种 bug。然后这边这个是开仓技术。然后 i 值
支撑架。好的，这就是我们注意看这里面一个嵌套，就是我这三个语句呢。首先，它先满足交易时间，然后它现在是定义为一个多头市啊，所以我们现在把它刻画为一个多头市场，然后进行一个具体的开仓条件的一个计算。注意，这有两种开仓条件啊，一个是与上沿的一个突破的一个金叉，然后我开多，然后是一个与下沿的一个金叉啊，我也是开多，上沿突破开多，下沿的一个金叉我也开多啊。这就是这个地方第二种进场方式，就相当于是一个就是回撤进场，就是当价格跌下来，然后再回去这个区间的时候，我再开多，就是一个回撤进场的一个方法。好，这是一个开多的一个描述。我们来看这个下面这个是开空，这个是先刻画为一个如果说那么上一个棒线的收盘价呢？与长周期均线小于长周期均线，好的，小于长周，并且呢，那个没有持仓的状态下，如果这个条件成立，我们进入 if 语句，然后它的第一个 if 语句的条件，开仓条件是，那么最新价格如果小于等于。就是 down bad 就是通道的下轨，小于这个通道下轨，那么并且呢，小于，小于等于一，那么今天没有开过仓，好，我们进入，然后这是一个开空的，然后这里是开空，然后这个我就不再赘述了，参考这里，然后开空，然后这个是支撑价。然后开空，这是开空条件的第一个条件，然后这是第一种进场方式，还有一种也是一个回撤进场的一个方式，那么就是，那么上一个，注意 condition 2，condition 2我们在这里已经定义过了，然后上一个棒线的，那么收盘价呢，以up， 注意这里是 up band， 就是上面的区间上沿通道的上轨死叉啊，死叉，然后并且呢 ，i 值小于等于一，没有开过仓啊，这种情况之下呢，就相当于也是回调做空啊，回抽以后做空，当价格下跌，上涨以后呢，它在如果说我们今天没有开过仓，它再跌下来这个区间上沿的时候，我们在区间上沿形成死叉，我们就提前进场了，也是一个回调进场的一个方式，和这个多头回调是一个道理。然后这里呢，就是开空，用空，也就是第次日开盘价进场。然后下面这个是 I 值自增加，开仓技术啊。好的 ，I 值自增加，然后这里呢，我们注意看，这里我已经标注出来了 ，comment trail，comment trail 里面这个系统函数呢，就直接就是能在显示这样的这根，如果说你双击这根棒线，它就能显示出你当前这个标注，那就是我表示这是多头开仓，然后这是回撤以后的多头开仓，然后空头开仓啊，回撤以后的空头开仓，然后我们这样。我们来看一下，测试一下。好的。然后这个时候呢，这个时候我们这就是出场，也就是说我们从这里的运算开始到这里呢，就是我们的开仓条件的具体指标的计算和具体这个数值的一个运用呢，以及它开仓条件的执行就已经全部就是已经速写完毕。那这就是开仓全部部分。然后我们来看它下面，从下面开始呢是它的平仓部分。那么平仓部分呢，这里我引用了一个就是自适应均线，
那么这是均线呢？我们当在讲这个布林通道的时候啊，布林强盗策略的时候，布林强盗策略的时候啊，这个出场方式呢，是它的一个出场方式，我们这里借鉴过来啊，用于我们这个日内模型的一个平仓。然后我们来看这里，那第一个呢就是当前没有持仓的状态啊，如果满足呢，我们这个自适应参数变量呢。那么取 M 值，就是你不需要有变化，取 M 值，好的。那么就是 ELISE 这边呢，就是如果上面这个是不成立，这个条件不成立的情况之下，我们执行下面这段语句。那什么情况不成立呢？就是有持仓状态之下，有持仓我们就执行下面这段语句，有持仓状态下，啊，有持仓状态下呢执行下面这段语句，这是什么意思呢？这就是。自适应参数 ，this 然后自减少一啊，每次这个放钱或者 take 钱，它都会自减少一。那么它这个自减少呢，我们给它设置一个下限，就是说啊，万一这个你不可能自减少零，减到零吧，零都没有意义了。对吧，我们给它设置一个限制，就是 M 值的一半啊，你最多你假设你是 M 值是 600, 你最多减到 300, 我们就用最低这个300这个参数。那么设定给 make 的参数呢，设置一个最小值啊，设置一个最小值，然后即为 M 值的一半啊，设置它的一半。好的，这样的话我们自适应参数呢，它的一个计算也就完毕，然后我们要把它代入进来。代入进来是什么呢？就是这是出场线，这个是自适应出场线的计算，将make这个自适应参数呢代入，得到出场均线，得到出场均线。好的，然后下面这个呢是平多条件，这个平多条件是最新价格与出场线，这里与出场线死差。你出场前死差就是 close order 啊，最新价格给它死差，我就出场平多。然后下面这个是平空条件，那么最新价格呢与出场线呢金叉，好吧，金叉的话我就空头出场。这样的话它的这是一个它的一个出场条件，就这么短短几行代码。然后下面的话是代码的执行部分，就是出场条件的执行部分。那么就是当前有多头持仓，好吧，当前有多头持仓，然后并且上一个棒线满足平多条件。好的，这样的话我就进行一个，那么就是我这次日开盘价呢，就是当前这个开盘价呢是次根棒线开盘价出场，那就是平多直接就可以了。然后注意这里，我将这个 i 值呢 ，i 值赋值为2，那什么意思呢？开仓条件呢，我们这边是让它小于等于一才能开仓嘛。然后如果它开过一次仓了，今天开过一次仓了，它就会变成2，对不对？那就是说，这个时候呢，我们是为了安全起见的，就是将它也设置为2。如果说它今天开过一次仓了，啊，我们给它回一个默认值，就会。他这边开过一次仓后进行一个自增加啊，是2。然后我们这边呢，这个写法呢是让他再多余一部分，就是如果说他已经平了仓了，但是我又不想让他下一步继续开仓啊，我就将这个 i 值等于2。那么或者呢，你这段可以不写，也不会有任何影响啊，这段不可以不写也不会有任何影响，他的 i 值还是会随着计算的。啊，因为这边 i 值呢，它在这个开仓条件里面已经赋值为2了，也就是说它不会再进到这个开仓的这个条件语句里面了，啊，就开这一次，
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就删掉，这个可以不写。然后这个下面呢，这个是凭空，然后这个也是，当前有空头持仓，那么并且呢，上一个棒线满足凭空条件，好的。然后我开空，然后我凭空满足凭空条件，凭空这样的话，我的这个这里计算的这个凭空的一个条件呢，在这里就已经执行了啊，我然后完成了多头和空头的一个平仓，然后最后呢，这个代码是收盘代码，也就是当前时间啊，如果大于设置时间，那么进行平仓。然后这个是平多啊，全部平掉，这边零是默认值，就相当就是全平啊，有多少仓位平多少仓位。然后这个是凭空，然后最后一个是这个爱值会比较关键一点，就是说我们注意，我们这里面的话就是开过一次仓之后呢，它会被自增加，然后结果计算结果呢是负值为二，它的默认值是一嘛，对吧？这一的情况之下我们才会开仓，那如果说是这个它是二的话，它就不会开仓。那如果说我们在这里，如果在这个收盘时间以内没有把它赋值为默认值的话，那么它到第二个交易日就不会再开仓了，知道吧？如果这里必须把它还原为默认值，让它好让它第二个交易日呢继续交易，那就是将开仓计数呢还原为默认值，以使得第二天继续开仓啊。如果这里不还原的话，你就会出现一个 bug， 就是第二天不开仓了啊，你测试结果就会发现只交易了一个交易日。好的，这样的话我们的整体一个代码呢就算写完毕了。然后这个代码并不复杂，简单原理呢就是相当于我用了一个自适应出场均线，比如在这里自适应出场均线作为它一个简单的一个出场条件，然后就是收盘平仓。然后这里呢又用到了开仓条件呢，又用到了一些计算，比如说像长周期均线用来判断这个行情是空还是多，也就起到一个过滤的作用。而且呢就是这个起到过滤作用呢，就是相当于是我在多头市呢我是不会去开空的，我是不会开空的，我只往一个方向做。这样的话其实是比较好的一个，从长期来讲的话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交易习惯。如果说你是左右做的话也不一定错，但是从大数上来讲的话有可能你是一个驹子，就不算不亏。然后这里用到了一个 ATR 计算，用于计算它的一个通道的宽度啊。然后我这里面用到了两个不同的系数 ，A 区间和 B 区间呢，它们这个系数呢是正好相反过来啊，因为是多空不一样嘛。然后它们去一个区间内的上沿和下沿呢，肯定是用的不同的系数才能造成不同的这个不对称区间。好的，然后通过这个长周期均线的一个定义，然后就是如果最新价格大于长周期就多头，小于就是空头。然后我先定义出多头区间和空头区间啊。多头区间是 A 区间，然后空头区间呢是 B 区间，然后在这里呢相对一个比较赋值，进行一个赋值之后呢，我就进行了一系列的这个开仓计算，一种是正向的，一种逐势的一种开仓，就是突破开仓，还有一种就是一种回撤开仓啊，当价格回撤下来，如果再向上金叉的话，我去金叉下轨的话，我就开仓啊，这是它的一个整体思路，就相当于是这个短线策略的这个日内策略的一个重要思路，就是在一定的时期内我只做一个方向，这是它的第一条。第二条呢是我要用不同这个，然后定义出它的这个不对称区间，在这个不对称区间呢以内呢，我就要进行，如果是正突破我开多啊，逐势开多，还有一种就是它我回撤下来呢我也要开啊，我也要开，当它价格出现回撤啊我也开多，空头也一样，当它出现回撤我也开空，那就是不论怎么样我只做一个方向在一定时期以内。然后出场呢就比较简单了，就是一个自适应均线的一个出场啊，这个可以结合那个布林强盗策略呢自己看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没有什么东西。然后就是平仓的，然后空头平仓，这里面用到了一个爱的一个计数啊，就是这里一个计数问题，你可以控制这一天的交易次数啊，我这里控制的是一天只交易一次
无论你开多还是开空，一天就做一次，你也可以就是让它做上两次、三次，那这么一个情况。好的，代码部分呢，我们就讲到这里，这是 TB 这个代码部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把它，我们把它放到这个，我们把它放到这个图表上。这个是一分钟周期啊，我用的是一个三年的是一个时间，因为一分钟呢，它占的磅线太多了。一般就是3到5年的一个就极限了，你不可能像那个隔夜策略，或者说你不可能像这个5分钟啊，或者说以上周期呢进行一个10年的一个回收，它数据量太大了。那么我这边是用三年以来，你事实上短期像日内策略，你用三年已经可以很多了，已经，你就差不多用一年也可以。然后这是它的一个没有经过参数调优的一个结果，就是它就是这样的一个就是加的这个测试压力的一个测试结果啊，你后面的话你可以进行一些细微的一些个性化的一些修改，这些都是不错的。好的 ，TB 部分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下一部分我们开始讲这个文化 WH8， 将这个策略移植到文化 WH8 上面。再见。好的，我们现在打开了 WH8， 然后这是。如果是第一次使用 WH8 的朋友呢，你可以点击这个编写，然后点击编写公式，就进入到我这个页面。那么这个我们将这个策略呢转移到这个文化 WH8 上面呢，需要有几个注意的地方。第一个地方呢，就是我们要声明这个全局变量的时候呢，需要在这里声明定义全局变量初始化，然后我们把需要把它变从局部变量变为全局变量的变量呢，在这里声明。比如说像 i， 我们这个用开仓计数这一块需要全局保存，所以我们在这里把它声明一下，然后默认值是一。然后像通道呢，像 up band 和这个 down band 呢，他们也需要这个保存，比如保存区间嘛，保存 AB 两个区间啊，所以他们也得是全局变量。然后还有就是这个自适应参数，自适应参数呢，它有一系列的自适应计算。每一个计算结果呢，它都需要保存，然后我们也把它在这个全局变量这边声明。然后后面这三个变量呢，你可以给它一个默认值是，就初始值呢是0。然后像 i 呢，它特殊一点，我们因为我们要用它的最开始呢它是一啊，那我们就是这里就是给它写一个默认值是1就可以了。然后呢，这个是第一个参数呢，就是长周期参数。我没有直接将参数呢移到这个参数列表当中啊，你们可以后面把它移到参数列表当中去，或者说你在代码里也是可以的。长周期参数，然后不对称区间参数，两个，然后这里面有个 ATR 的计算公式，然后第一个就是 TR， 就是平均，这就是真实波幅，然后它是最高价减去最低价，然后一个周期前的收盘价呢减去最高价的绝对值，一个周期前的收盘价呢减去最低价的绝对值。然后取这三个值当中的最大值，就是你的真实波幅。然后我们算一个均值出来，就是平均真实波幅，也就是我们的 ATR。求 M 周期内。然后下面就进入到我们主要指标的一些计算当中。首先呢，第一个就是长周期均线，然后这里没什么可做，然后直接带入这个 EMA 这个公式计算就可以了。然后下面这个呢就比较有意思了，就是我们当中呢。就是在 TB 当中呢，有使用到这个昨日的一个开盘价，或者今日的一个开盘价，前三日前的一个最高价和最低价。那时候，这个时候呢，我们在文化当中怎么写呢？我们就要用这种方式去写，它不能直接调用，因为文化没这个功能，没有这个函数。我们就用它这个 bound last 这个函数，就是如果上一次条件成立到当前的周期数，我们计算一下昨天，就是昨天或者今天的一个周期数。那么如果说今天的第一根棒线它的这个日期呢与上一根棒线，就昨天的最后一根棒线呢，它们的日期是不同的，对吧？如果这个条件成立，那就说明它是当天的第一根棒线，当天的第一根棒线，然后把它计数，然后因为它计数出来是0啊，有可能就这个，然后我们把它返回1啊，就是当它是第一根棒线的时候，我们取它的第一个价格，也就是它这根棒线的开盘价，就是今天的开盘价，然后把它保存到这个 OPD 里面。然后下面这个周期计算呢，就是三日以前的这个价格的一个计算啊，就是三日以前到现在呢有多少根棒线，通过这个公式呢去计算出来。然后这里面这个参数呢用的是一天，我们这个是用在一分钟上面嘛，一分钟上的话一个小时60分钟，然后一天交易6个小时，然后乘以3，那就是相当于是这么多一根棒线之前的
这么多根棒线之前的一个日期，是的，是几号？是三天前嘛？三天前的话，如果成立，然后到当前这个周期数呢，我们把它保存起来，保存到 NN3 里面，然后计入到这个最高价的一个计算当中，然后把这两个公式错了。嗯，好的，这样就可以了。好的，这样的话，我们就将三天前的最高价通过这个公式计算出来，然后就是最大值，然后回溯三个周期以前，最大值回溯三个周期以前，然后这样的话，我们就得到了这个最高价和最低价三日以前的，还有它的收盘价。那我们写上注释吧，还是。然后这个呢，取今日开盘价，然后我们取三日前的那么这个是取三日前的最低价，最高价，然后将计算结果呢带入到我们这个变量当中啊，然后用于下面的计算，然后这个就是 A 区间计算兼上沿的计算，这个是 A 区间下沿的计算，然后这个是 B 区间上沿的计算，然后这个是 B 区间下沿的计算。OK。好的，然后将这个区间计算完之后呢，我们根据这个均线呢和价格最新价格呢之间呢来判断它当前是多头市还是空头市。如果当前那么价格大于长期均线为多头市，那么通道上轨负值，然后通道下轨的负值，然后这里呢就是价格大于小于，这边有个等于，然后这边是个等于长周期均线为空头市，然后下面这里呢就是通道上轨在这个空头市上的一个区间的一个负值，然后这里呢开仓条件，这是开多条件的负值，这里呢是开空条件计算吧，不是说负值。好的，然后这里就是我们刚才我们的 TP 当中呢具体讲的一个开仓执行的这块一复一句的一个执行，然后这个是时间范围，这个是这个时间范围，就是9点至晚上10点55分，因为螺纹它是11点收盘嘛，然后这个函数是这个文华比较独特的一个函数，就是当
当前时间呢，距离这个收盘时间差多少，是一个差值，然后就是为了方便闭市前及时平仓啊。然后如果差五分钟，如果小于五分钟了以后我们就平仓，如果它大于五分钟，表示还是没有到这个最后收盘五分钟嘛，啊，它是一个差值，就是开的返回 K 线开始时间距离闭市前的时间，我们设立的是就是9点到10点是55分啊，这个函数到时候大家可以下来看一下这个。然后这个就是多头市，当前无持仓，然后这个是呢，价格突破 up band 上轨，且 i 小于等于一，然后开多，然后开仓计数，然后这个呢，就是价格与区间下轨金叉，且按小于等于一，然后开多，然后开仓计数。然后下面这个是空头也一样，然后先确定就是空头市场，当前无支撑，然后就是最新价格，如果说是小于等于能办的，而且按小于等于一，然后开空，这个是下轨，然后再次增加开仓计数，然后就是这个是价格与区间下轨上轨金叉，那么且呢 i 小于等于一，这种情况我们也开多嘛，回撤开，或我们也开空嘛，回撤开空嘛，也是开空，然后就我们写清楚点，就是回撤开空，这个是回撤开多，价格回撤开多，价格回撤开空，然后开仓计数啊，这样的话我们就写完毕了，就是我们这个文华这边的这个开仓的一个计算和执行啊，就算写完毕了。然后下面呢，这个就是平仓计算，我给大家讲一下就行。这个是还是用了强盗布林的一种出场方式。首先是自势均线的一个取价，就是当前没有持仓状态下呢，我就取 M 值；如果当前呢，就是 Not 就是有持仓状态之下，无论是多还是空啊。有持仓状态下嘛，随着持仓时间增加而逐渐减小，然后减小不长为一啊，是这么一个情况。然后进入到这个经过上述计算呢，建立一根均线，那么这根均线会随着持仓时间增加呢，变得越来越敏感，然后从长周期均线呢，逐渐向短周期均线过渡。好的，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出场线的一个计算。下面是一个平仓条件，然后这边是一个。上面这个是平多条件，然后上面这个是平多条件，然后这边是平空条件 OK。 然后下面呢，这个就是平仓条件的一个执行部分啊，如果当前有多头持仓，然后我就平多嘛，有空头持仓我就平空啊，没什么可说的，然后将 i 值呢赋值为2啊，这个2可以不用写。然后平仓，也就是说如果当前闭市时间呢，这个当前时间呢与这个休市时间呢如果小于五分钟了，那我们就开始平仓啊， close out 就是平掉所有仓位，然后将 i 值赋为一，以便于第二天开仓
好的，是第二天开仓。啊，这样的话，我们就将这个编码呢，从这个 TB 移植到了 WH8 这个平台上面。这个我用的这个时间周期呢，是16年3月份开始的，差不多到这3年时间。这就是它的一个3年时间的一个关系。这是1分钟周期。这是5分钟周期，我们也简单看一下。载入数据可能会比较慢一点，因为我们周期数越少，棒线越多嘛。每天因为我这边设置它的这个交易次数呢，是比较少的一个交易次数，你们可以把交易次数可以设置的多一点。那么好的，现在就是关于日内模型这一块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